这个操虫，操虫丞相的操虫，这是曹操他那个可小的儿子，可聪明。你也看过《三国演义》？我跟你说，嗯，我有一个同事竟然是我的粉丝。现在了吗？对呀、啊。你俩天天低头不见抬头见？那倒不至于，他在新店，我在老店。那怎么见了？就是有一次开会啊，晚上我不是下班很晚嘛，嗯，他给我发，他加我的微信了，我一看是同事，嗯，我就通过验证，通过验证以后，他说我来催更了，我的天啊！我当时就是当时我就发了一个问号，他说了最近怎么不发视频了？呀，什么时候？我说你从什么时候知道我了？他那天晚上去公司开会看见你了，哦，我在请假，然后就问他，我说我给我本人有变化没？他说没有，然后你本人比视频里还好看，真的。不是，那几天上班，有时候有时间早上磨练，现在接的客户还面对的客户更多了，有一些都是车上，反正得注意形象一点。天呀，那您是不是就瞬间觉得又才两万粉丝呀，又惊喜又意外，是不是很惊喜啊？然后不是惊吓吧，肯定还是心里可开心那种哈，都有吧。啊，你同事说不定还知道我，他给看这个视频吧。啊，然后他给我说，他说没事，我不会给别人啊，我说了呢，我说我呀，我说这样，我以后更不好意思在公司拍视频了。他说没事，我不会给别人说了。哎呀，被粉丝认出来的感觉好好啊，是不是瞬间觉得自己像个小明星一样，小网红一样？对呀、啊，